你这跟咱家水龙头有啥区别？找小蜘蛛去，走，你们要的货抓紧测。取回来了啊，兄弟们，就这个样子啊，然后带了个转换头，还有根管儿。这是那个机器是吧？对，就这么一摁，然后就呲。然后它这底下我以为是那种钢的，结果这边是塑料的。是塑料，咱直接接上试试去呗。走，已经安装好了啊，安装起来还是比较方便的。咱们这个操作台的话，一般家里都有一个副水口，对，副水管的，直接就能安上啊。然后看一下，我们准备了这个奶瓶、高杯、矮杯，然后里面都是什么酱油啊，还有奶粉、给它整脏了，蚝油。然后咱浅试一下，先看看它这个效果啊。摁一下来。哎呦我去！哇，大劲儿啊，劲儿挺大，来直接试来，刚一伸都呲棚顶上了，来冲一下啊！先来这个，看能不能冲干净啊！哦，看啊，它这水流从这儿就淌下来了，不会溅的哪儿都是，看了，看，来，非常干净哈！再来一个奶瓶，再摇一摇，看这奶瓶啊！哎呦！这劲儿挺大啊，冲干净了，还可以哈。再来。这杯嘴没冲干净，再来一个。哎呦，干裂了，我靠，冲裂了呢，这个。来，兄弟们啊，咱测试一下它这个水压到底有多大啊？这是一个1.2米的管啊，咱试一下啊，把住啊，把住了，来看啊。哇，看着了吗，兄弟们？1.2米还能干出来呢，一点问题没有，应该是能到棚顶，压力确实够用啊。啊 ，nice。